米奇爬到山顶，正愉快地偷鸟蛋，却不知后面来了一只老鹰，面色不善。察觉到不妙的他只能尴尬一笑：“我说我是来打酱油的，你信吗？”很明显，老鹰不信，对他发起了猛烈的攻击。眼看情况不妙，米奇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把鸟蛋当成了武器，朝老鹰砸了过去。却不料鸟蛋碎裂后变成了小鸟，他每扔出一颗鸟蛋，就相当于给老鹰增加了一个援军。原本他就处于弱势地位，现在面对围攻更加力不从心。不长记性的他居然还在往外扔鸟蛋，果然里面有2个翅膀伸出，敌人又增加一个。突然，一颗鸟蛋从他手中滑落，刚好砸到正在睡觉的大黄狗头上。随着蛋壳碎裂，里面蹦出一个超强的小不点。面对成年的大黄狗，他是丝毫都不怕，一招后蹬腿扬起无数灰尘，把老狗呛得眼泪直流。结果一个喷嚏打出，就把小家伙喷出了几10米远。对此，刚出生的小鹰还是不服气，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接近老狗，上前就是一个强力啄击，把老狗疼得一蹦3尺多高，真是把狗脸丢尽了。